它们是一群高大威猛的动物，有的多才多艺，过着幸福的生活，有的却历经坎坷，有过痛苦的日子。他们是一群富有爱心的人们，正在从事着一项艰苦的工作，试图改变这些动物的命运。人和熊之间到底会发生怎样的故事？小就与众不同，他会摆出各种酷酷的造型，他特馋，但是也特别有理，别人不给绝对不动手抢。他按时上下班，不论刮风下雪都不偷懒。敬请收看熊的故事。2008年元月的一天，在威海神雕山野生动物园里，一群游客正围着看黑熊的表演。突然，人们惊奇地发现，有一位穿黑色皮大衣的特殊人物也混在游客中间，看得津津有味。天天也经常在那个栏杆上趴着看表演，跟游客都站在一块儿，混在一起。有很多人在边上走，都以为是人了，突然一看着，哎呀，这是一只大狗熊，有的吓得就赶快躲。黑熊怎么会和人混在一起呀？要知道，熊可是猛兽，自然界里被熊咬死咬伤的事情时有发生。莫非这只熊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？这是假的呀！我说你过来摸摸吧，你摸摸试试看看，他们好像就是感觉吧，熊就是特别凶猛，不可能那么温顺。看到这么温顺，能在外面还可以摸它，可以摸熊掌，都以为是假的。其实混在人群中的这只熊可不是什么卡通熊，而是一只地地道道的亚洲黑熊。它的名字叫甜甜，今年10岁。甜甜最喜欢学人的样子，趴在栏杆上看其他黑熊表演，而且他学人的样子是惟妙惟肖。你看他一只脚踏在栏杆上，有模有样。没有刻意去教他，就是有的时候我也经常在那上面趴着看，然后他就模仿我的动作吧，大部分都是模仿我的动作。有的时候我习惯性的把腿翘那栏杆上，那比较舒服一点，然后他也学着。饲养员刘师傅跟甜甜朝夕相处已经10年了，是他一手把甜甜带大的，因此对甜甜也最为了解。为什么甜甜没有和其他黑熊生活在一块儿，而是混在游客当中呢？这还得从甜甜刚来动物园的时候说起。他刚来的时候大概就是2-3个月吧，来的时候还没带奶，然后到我们这块儿来，当时我们就是喂他奶粉，加饼干，就像小孩一样，就跟喂小孩一样，一天喂他5-6次。甜甜是神雕山野生动物园繁殖的小母熊，没有野外生存能力。跟甜甜一起出生的小熊有很多，但是它从小就表现得与众不同。甜甜就是特别的黏糊人，这个也挺喜欢人的，也像我们饲养员一去喂它，它就围着你转。你像别的熊呢，一般的都怕人，但是它不害怕，围着你转。长得也挺漂亮。我给你拿着，你拿着，来过来，来过来就过来，
叫来叫来叫来啊，疯了！哎呀！别！没事，出来吧！你不要笑，没事。别动！你不用笑了，没事。一般来说，熊的性格孤僻，喜欢单独生活，不主动伤人，也绝不主动和人亲近。但在众多的小熊中，甜甜的天性最特别，它愿意和人在一起玩，不喜欢单独待在熊舍里。甜甜因此成为了游客，特别是小朋友最喜欢的小明星。动物园的工作人员看甜甜这么喜欢和人待在一起，就安排她在熊舍外生活，并教她学习各种表演。甜甜很聪明，很快就学会了双杠倒立、滚球等多项表演。甜甜的表演才能让大家都以为她一定会是一头非常出色的表演熊，但是后来的事情却出乎所有人的意料。但是到最后她越长越大，长到300多斤的时候，骑自行车就骑不了了。怎么自行车一般的，经受不起那么重的东西，再加上她有的时候不知道躲，看着栏杆什么的，有时候就往上撞，最后自行车让她撞坏好几辆。最后就不让他表演了。原来大家都太喜欢甜甜了，给他吃的好东西自然就多，游客见到甜甜也总拿食物喂他，结果甜甜长得格外健壮，体重超过了表演的要求，甜甜因此下岗了，成了动物园里无所事事的一只闲熊。而跟甜甜一起长大的其他黑熊已经在熊舍里学会了集体生存的本领，他们在一起生活相安无事，甜甜能不能回到他们当中去呢？单独喂的时间一长了，再跟他们别的熊放一块就放不到一块了，别的熊都欺负他，怕他们争抢他们的食物啊，或者争抢他们的领地，有这种想法。为了让甜甜回到熊群中去，刘师傅故意带着她在熊舍外转悠，让甜甜乘机溜回去跟其他黑熊一起玩。但是甜甜进到熊舍后却遭到了围攻。靠近圈舍里之后，他们一共上了3个熊，然后他们3个一块就被甜甜给按倒了。给甜甜按倒之后，就有的按着头，一个按着腿后腿。然后那个就在中间咬他，把甜甜一点办法也没有，也一点也不能反抗，3个熊把他按的光等着也咬。幸亏刘师傅等人及时跳进熊舍，拿着铁棒才把那3只熊赶跑，把甜甜救了出来。从那以后，甜甜再也不敢去找他的伙伴玩了，无法回到熊群中去，又不能表演。甜甜动物园里未来的出路又在哪里呢？黑熊甜甜因为体重超标，再也不能参加表演。饲养员刘师傅觉得，让甜甜回到熊群中去，可能对甜甜比较好。但是其他黑熊却不能接纳甜甜，只好暂时陪着甜甜在动物园里闲逛。对，有很多游客都说，哎呀，他是怪神奇啊，别人遛狗他遛狗熊啊，觉得挺好玩。虽然别人看起来挺好玩，刘师傅心里却暗暗着急，怎样才能为甜甜安排一个符合他天性的生活环境呢？动物园的领导也一直想为甜甜找一个更好的去处，在没有好的办法前，暂时安排刘师傅照顾甜甜在熊舍外的生活。甜甜和刘师傅在一起的日子过得飞快，刘师傅更加担心甜甜以后怎样生活。直到有一天，甜甜的命运突然出现了一个意想不到的变化。不少游客看到她可爱，就跟她拍照。最后这么拍照的越来越多了，表演的越来越少了，最后就干脆改行了，就直接照相了。动物园经过慎重评估，认为甜甜比较温驯，不会对游客构成威胁，可以做这份工作。就这样，
甜甜不经意间给自己谋到了一份新工作，陪游客照相。而且他很快就学会了几个招牌动作，摆出的造型酷极了。拉他的手，让他倚在栏杆上，然后他把腿翘起来，把手扶在栏杆上，动作特别优美。再有的就是坐着的，手扶着栏杆，特别像小孩。有了这份新工作，甜甜既能和人待在一起，又能做些力所能及的事儿，刘师傅总算放心了。每天甜甜按时上班，刘师傅准点来接她，第一件事就是帮她洗个澡。甜甜不怕冷，不管是数九寒冬还是刮风下雪，都能洗冷水澡。最低也就是零下不到十度，就在咱们这块是从来没见过他有怕冷的表现，就是刚洗完澡，就是最冷的时候，有的时候毛梢还有水没干的时候，也就出来就结冰了。冷不冷，天天？不冷是吧？洗洗澡对身体有好处。我天天给你洗澡，你给不给我小费？啊？甜甜干新工作很卖力，洗澡也很配合。刘师傅举着喷头，他就自觉转身。洗完澡，身上的毛还没干，甜甜就急着去广场那边上班。这时外面零下好几度，刮着寒风，甜甜大步向前，一点也没有怕冷的样子。甜甜卖力工作的回报，就是不断赢得游客的喜爱，因此好吃的东西也就少不了。还有一些客人专程跑来看望甜甜。有一个烟台的游客，有一个小姑娘，当时也就是20左右岁，每次来都给她带好东西吃。有一次吧，她给带了一箱火腿肠，满满的一箱，特别喜欢她。还有一次，一个青岛的游客，那个到最近那个商店里给买了70多块钱的东西给他吃。站在那个栏杆上，感觉挺像个小孩似的。来个碰。那个看下面的熊的时候，我觉得他特别可爱，要是手里有东西，一直盯着你。作为一头黑熊，甜甜爱吃的东西有火腿肠、甜味的饮料和苹果、胡萝卜等。但是有一天，刘师傅发现自己吃东西的时候，甜甜总盯着看。偶尔间发现怎么喝啤酒的时候，他总看是你是不是也想喝啤酒了，给你点试试，看看爱不爱喝啤酒，喝饮料喝得不错，看看喜不喜欢喝啤酒，然后就给他喝。一给他喝，他真的喝上瘾了。来吧，拿着。哎，咱们俩干一杯，碰一下来。哎，好嘞。到三了，可以吧？啊，行，哎，还真好商量事儿。哎，好嘞，来。甜甜喝啤酒出乎大家的意料。公园的兽医认为，如果甜甜自己愿意，少量喝点啤酒影响不大。但是有一天，刘师傅有事儿离开一会儿，回来的时候发生了一件意外的事情。有次游客来了之后，就买啤酒给甜甜喝。刚开始买了两瓶，一会儿就喝没了，然后他又给他买。趁刘师傅离开一会儿的功夫，一名游客试着给甜甜喝啤酒，想看看他的酒量。等刘师傅赶回来的时候，
甜甜已经是好几瓶酒下肚了。到最后他喝了9瓶，喝了9瓶之后他还想喝，那个游客还想给买，但是我们最后我们这么让他喝，也怕他喝多了对他不好。就是那次最多了让他喝了9瓶，什么事儿也没有，也不醉，也就是有一点，也就是尿多，呵呵，喝完啤酒之后特别能尿。从那以后，刘师傅再也没让甜甜一次喝过那么多酒，9瓶成为甜甜喝啤酒的最高纪录。为了甜甜的健康，刘师傅严格控制游客给甜甜的食物，并不是什么东西都让他吃。而甜甜也表现得特别淑女，别人递过来的东西虽然馋得口水直流，但是你不给他，他绝对不动手抢。伸着手留着哈喇子，那个样子就是好像是特别可怜，馋得不得了那种。然后你给他，他就会双手很有礼貌的双手挤压人。你要是不给他，他也就只能撂哈喇子在那边馋，但是他不会跟你抢。也不是什么东西甜甜都爱吃，给他买食物的人多了，甜甜也学会了挑自己爱吃的。就是放5瓶矿泉水，中间只有1瓶饮料，他也能把饮料挑出来。来，看这个，来，这个，哎，哎，这个，怎么样，认识吧？你看，甜甜特别聪明，哎，好。甜甜很聪明，也很听刘师傅的话。10年来，甜甜已经完全习惯和刘师傅朝夕相处的日子。刘师傅会带着甜甜去看骆驼，让他跟骆驼打声招呼。而动物园也考虑会为甜甜再建一个熊舍，到适当的时候为甜甜找一群新的伙伴一起生活。意外的早产，突如其来的弃养，他们能否帮助北极熊度过危机？血液倒流，无法施救，体温骤降，生命垂危。危机时刻，谁又能帮助小熊闯过鬼门关？敬请收看《熊的故事》。2011年1月7日，在大连海洋极地馆，这只怀孕的北极熊突然有了异常的行为。它不停地来回走动，烦躁不安，而且停止了进食。这一切立即引起了工作人员的注意。从母熊的表现来判断，它极有可能已进入了待产期。但是根据母熊受孕期来推算，从去年10月受孕到现在还不足6个月，而一般北极熊的孕期都在8到10个月，因此即使分娩也属于早产。为了安全起见，驯养员决定对它进行隔离。此后在接下来的10多个小时里，这只熊竟先后产下了一对龙凤胎幼崽。第一只24厘米吧，第二只28厘米。像老鼠吧，那就是吃的这个肉的这个皮色。北极熊是一种生活在北极冰带上的大型哺乳类动物。为了抵御寒冷，它们全身除了脚掌和鼻尖外，都覆盖着厚厚的白毛。它们不仅善于在冰块上快速跳跃，还擅长在冰冷的海水中游泳，一口气可以畅游40-50千米。凭借近1000斤的体重和结实的身躯，以及高超的捕猎技能，北极熊在北极圈赢得了霸主地位。
被誉为冰上之王。也许是北极熊家族本身太强大了，大自然本着公平原则，使得北极熊的繁殖率和成活率都非常低。实际上，北极熊的生存环境极端严酷，在小北极熊的成长中，来自饥饿、寒冷、敌人、疾病等任何一个威胁，都可能导致小北极熊夭折。因此，自然界中存活下来的概率很低。所以，大连海洋极地馆这两只北极熊宝宝的诞生就显得格外珍贵，也让海洋馆的工作人员着实兴奋不已。然而，就在此时，母熊的行为却突然变得怪异起来。它就用嘴巴，就不晓得搁嘴里含了，就叼起来了，叼起来它就来回走，来回走，完了这样，等小崽子一叫，完了它就紧张，它就把小崽子就放下来。母熊的举动让现场的气氛立刻紧张起来，它不断的来回走动，情绪焦躁不安，甚至用身体撞击护栏，这让一直守候在它旁边的驯养员多少有些紧张。想靠那个围栏，那个护栏往前，要是看想看个仔细的话，挺难的，因为它就开始往那个网上扑了，往那围栏上扑。扑的时候哈，就特别危险，有时候吧，怕它那四肢啊，把它踩到那个小崽儿。通常情况下，北极熊对幼崽都会细心的照顾。出于动物的天性，它们不仅会为刚出生的小熊咬断脐带，舔它身上的血迹，还会把小熊搂在怀里亲密，给它创造一个温暖的环境。那么，这只北极熊为何会突然变得狂躁不安呢？这只北极熊是2001年由芬兰国家公园作为友谊的使者赠送给大连极地海洋馆的。2008年，它曾成功的生下了我国第一只北极熊淘淘。当时由于母熊是第一次生育，缺乏经验，结果发生了弃养，幸好被驯养员及时发现，对幼崽进行了人工喂养，才使它得以成活。那么这次是否会重蹈覆辙呢？那么在自然环境下呢，北极熊正常可以每胎生2到3崽，但是它也有个自然选择的过程，它会在这2到3崽中着重选一个身体状况比较好的去哺育，而其他的第二只或第三只就放弃了。那么在人工饲养条件下，这种情况就更加的严重。弃养对北极熊来说似乎再正常不过，而对于幼崽来说却是一件非常残忍的事情。虽然驯养员们之前曾有一些人工喂养的经验，并且也做好了接受小熊的准备，但是大家对母熊仍然抱有一线希望。母体给它的是它最权衡的营养，最有利它生长发育的营养，但是我们人工呢，现在目前没有一个可以参考的，像北极熊的全价的奶粉啊，或者全价的饲料来确保它营养需要。正是出于这样的考虑，对于母熊出现的焦躁情绪，驯养员才没有过早介入，而是守在一旁悄悄观察，以便让母熊稳定情绪，尽可能的去独立哺育幼崽。把这个地方观察了好几个小时，就是4、5个小时吧，完了后来就判断他妈就是没有这个经验，没有哺育儿女的经验。母熊弃养迹象已非常明显，此时如果任凭这种情况持续下去，小熊的生命将十分危险。驯养小组经过集体商定，决定对小熊实施人工喂养。小熊被取了出来，驯养员小心翼翼地为它剪断了胎衣脐带，
便用纱布轻轻地擦拭它的身体，进行清洗。最后称了他们的体重，哥哥560克，妹妹490克。为了避免交叉感染，这两只熊宝宝被放到了专门配备的保温箱里，而三位专职的饲养员妈妈则24小时守候在他们身边，随时观察他们的变化。虽然小熊暂时脱离险境，但是由于早产，两只熊宝宝的呼吸系统和消化系统功能还没有发育完善，这时候任何一个不恰当的喂养行为都有可能给他们带来致命的灾难，就连喂奶这样一个看似简单的动作都变得难度极大。不是像咱说给的奶嘴就可以喝，就可以喝奶的，不可以的。几天以后，小熊逐渐适应了奶嘴喂养，但是这个时候仍然不能掉以轻心，一旦疏忽就有可能铸成大错。很容易呛奶，就是说你要是掌握不住的时候，它一下子就呛，要是呛了气管的话，那就完了。在这几天里，三位饲养员妈妈可以说是如履薄冰，然而即便是这样小心，他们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。有一天早上，细心的饲养员在给小熊喂奶的时候，突然发现熊妹妹的状态有点问题。睡觉，就是睡觉。给他奶嘴吧，他也知道过，但是就是精神状态吧，一看就不属于正常的。经过兽医诊断，发现小熊属于心源性休克，全身的黏膜都比较苍白，需要马上治疗。出现了这样的情况，大家都非常担心。然而就在医生为小熊注射的时候，却发现无法进行下去了。那个针头扎到小狗熊身上的时候呢，它那个血液是倒流的，就是注射的话已经是感觉心脏动力不是很大了，血液是倒流出来的。血液倒流无法施救，心率加快，小熊生命垂危。紧接着体温骤然下降，生命体征越来越弱，这到底该怎么办呢？我觉得它就是不舍得，就是好像勾着你的手，在进去手去了，我不想走的那种感觉。虽然他不说话，他就一直在那睡，然后勾着你的手指，就感觉特别弱，然后。我就想哈，我自己养这个小熊哈，这小熊怎么现在是这种状态了哈？当时就说想控制它，再不叫它温度下降，那降水是唯一一个最好的一个办法。就这么，那我就给它装起来了，装在怀里。驯养员李黎想通过自己的体温来温暖小熊冰凉的身体，同时也用自己的心跳唤起小熊的苏醒。没有人阻止他这么做，大家知道他对小熊的那份感情。然而，小熊是否能够起死回生，谁也没有把握。这已经是没有办法的办法了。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，一个小时以后，小熊竟然苏醒了。在等到那时候的时候，他就不希望他在你这里了，他就不愿在这里了。李黎没有想到，这个办法竟然挽回了小熊的生命。在遥远的北极，怀孕的北极熊会选择在雪洞里待产，并和出生的熊宝宝一起等到春天的来临。雪洞实际上并不是天然的，而是北极熊为了御寒自己掏出来的一个温馨的设计。
那么雪洞里基本上是一个无菌的环境，那么小北极熊幼崽生活在母亲的怀里面，所以感染细菌的机会还是比较少的。作为人工饲养的先决条件，大连海洋极地馆为小熊创建了一个全封闭的育幼房，三位饲养员妈妈每天对各种用品进行消毒，并且检测空气中的菌群数量，其目的正是为了营造类似于雪洞里的无菌环境。40天以后，这对可爱的小家伙才微微睁开了眼睛，而此时他们早已熟悉了每一位妈妈的气息。经过了109天全封闭式的人工喂养，两只小北极熊终于健康的成长了起来。这是我国首次在人工条件下繁殖成活的第一对龙凤胎北极熊。它是一只被弃养的动物，被发现时气息微弱，生命垂危。他是一个普通的农民，为了挽救小黑熊，他饲养起了从未饲养过的动物。然而当小熊长大一点时，却发生了意想不到的情况。敬请收看熊的故事。2006年清明节期间，位于四川省南部地区的老君山一带，龙华镇鱼孔村村民黄长学在山上采茶时有了一次意外的发现。那次不期而遇改变了他和他家人的生活状态，并且引出了一段十分蹊跷的故事。初八那天是清明节，那天天气很炎热，我在山上插的这土草，又发现一种不熟悉的声音。黄长学本能的顺着那个不熟悉的声音寻去，一个黑乎乎的东西软弱无力的躺在地上，就看到啊，师傅有钱有，当时我把他确定是只狼狗，当时我确定是只小狼狗，我说心里就那么想，一只小狼狗啊那么可爱的，咋个可能把它弄得那么丢失了呢哈？我就想呢，看我现在生命都保不住了，我就把它捡了，就把它带回来了。黄长学把它抱回家以后，猫一样大小的小家伙只是微弱的喘息，不吃不喝。黄长学想出了一个让它进食的方法。我就不用了那个注射器啊，一家人嘛，就拿些报纸，拿些把那个嘴给它掰开，然后用那个注射器把那个奶粉弄来抽进里头去了，然后才有个滴在那个喉咙里面去。就这样一家人轮流照顾这条小生命，两三天以后他终于能够自己喝奶了。但令黄长学不可思议的是，小家伙长得既不像狼狗也不像猫，于是黄长学只好请教村里的长者。为了一个星期过后已经就正常了，哦，然后就那个找啊，当时拿回来的时候啊没有毛，没有毛，没有爪，又就无法来确定它是属于啥子一种动物。后来得过星期以后啊，就出爪了。出爪了，我就后子我就得说得团了哈，一些知心呀那种老年人，他们的认为呢就是属于老熊。长者的一番判断，让黄长学惊出了一身冷汗。本以为捡回一条狼狗，长大以后可以看家护院。当小家伙十个爪从前肢上长出来时，看着自己那三个还没有成年的孩子，黄家一家人恐惧之感油然而生。此后他们一家人一直都生活在这头未成年黑熊的阴影之下。电视节目中黑熊伤人事件也总是让他们联想到自己。在那个时候啊，我心里啊就是越来就越怕了，到是熊到了我家今后有什么有没得什么危害性啊，这些的情况到
就心里面就随时都感觉的，有一种很大的思想压力。让黄昌学感到害怕的不只是熊的凶猛所带来的危险，他更害怕被人认为自己偷到了野生动物。要是那样的话，那一家人原本平静的生活就会被打破。这时黄昌学想到了是否应该向当地的林业站报告情况。那我如果说是巴山，如果说是去报了，假如说又为死了呢，还得生病啊，这种情况我是不是就带来了麻烦了？搞后来我在跟家里面啊一些兄弟下一些商量，我就说这种情况呢，我们现在只能尽心尽力的哟，就是说用最好的方式，那么我们就是说先去一千办法，不管有钱无钱，这个就是谁要朝钱啊哈，这种情况我们都去反正用营养品来把那身体要保养好了再说。经过反复考虑，他们全家最后还是决定先将小熊留在家里悄悄地养，看看他后续的发育情况再说。就这样，小熊被黄昌学一家藏了起来，成了他们的第四个孩子。然而当地的林业部门还是听说了这一情况，他们会同四川龙桥黑熊保护中心的工作人员来到了黄昌学的家里。因为黑熊是国家二级保护动物，个人是不允许私自养殖的，而且个人养殖也充满危险。外出的黄昌学听到了这一消息后，赶紧赶回了家里。小熊终于出现在人们眼前，他的到来让大家非常高兴。这两位英国兽医迅速做出反应，为小熊做体检是他们今天来的目的之一。小熊还从来没有吃过桃子，他会喜欢吗？已经出去大半天的小熊显然已经饿了许久，没有像往常一样吃面条，在他的眼中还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多丰富的食物。黄昌学担心检查会让小熊不耐烦。能再从我的衣服口袋里拿一根香肠吗？一名兽医试图用食物来分散小熊的注意力，以便让另一个兽医来为他检查身体。可小熊真的要急了，因为原来吃饭时他还从来没有被人打搅过。小熊少了许多平时的温情，小熊终于表现出了不耐烦。为了防止意外，黄昌学妻子赶紧拿了小熊熟悉的鸡蛋给他，以平息一下他烦躁的情绪。小熊的突然暴躁让黄昌学感到不安，因为兽医曾说过小熊本质上相当野性，如今这话真的应验了。短短几分钟的体检很快就过去了。他看起来健康状况良好，我担心的是他是一头公熊，他会长得更大更强壮，也会变得更凶狠，动作会更快。你也看到了，刚才他不喜欢我给他做体检，还很快的试图咬我。但是当他长到更大的时候，问题就会更严重了。黄昌学无法想象小熊成年后的危险情况。我想最后建议一点，您最好能在这头熊危及他人安全之前来寻求我们的帮助，而且越早越好。您再慢慢想一想。我们都愿意，希望您到我们去参观参观。我们呢，张经理提议，希望黄昌学能到救护中心去参观，顺便也给他传授一点经验。政府的工作人员见到了活泼健康的小熊，虽然暂时没能带走，但大家总算不虚此行。正当大家准备离开时，
也许是张经理的话让黄长学有所心动，他采纳了张经理的建议。黄长学跟随黑熊救护中心的工作人员一起来到了救护中心参观体验。你们的小强如何一个？挺活泼啊，是的。动物都是这样的，你看小猫小狗也是啊，就是小的时候它就活泼的嘛，老一点了就没兴趣了。啊。把你的球拿来，和这个球你可以做伴儿。但是肯定得单眼。嗯。那这。应该单眼，不能给这种熊欺负。这么大了不行。那当然。要欺负它。对。不能让它受到一切的伤害。对，你放心。哦。你看我们这些饲养员从来不跟熊亲近，把它照顾好就好了，对吧？他们心里对这些熊也有感情，但是呢，他不会说我去拍拍它、摸摸它，对吧？让这些熊呢有它自己的生活空间，哎，让它有自己的兄弟姐妹。好。对吧？这个我也理解。参观了黑熊救护中心。黄长学觉得十分震撼，对比了自己的饲养能力后，他最后决定把小熊送到四川龙桥黑熊保护中心饲养。熊的故事讲完了，甜甜、两只小北极熊还有小黑熊，他们的命运不尽相同，但是有一点是相同的，那就是他们都得到了我们人类的精心照顾，而能给他们幸福，我们也感到了幸福快乐。人和熊都是大自然的生物，我们就应该像这样般的和谐相处。两个漂亮的年轻女孩，两头可爱的小白鲸，他们如何克服重重困难走到了一起？一支华丽的水中舞蹈，一曲优美的水中乐章，四个伙伴如何演绎了一段人与动物之间的感人故事？敬请收看《海洋之心》。